大家好，我是丁超，今天是后来市长啊，我昨就讲，所以看节目你要专心听，专心看啊！我无讲个涨停板啊，我若要讲涨停板就简单嘞。我先跟你讲，如果我不要顾会员的权益，让他们吃个50档，那今天很多股票也不是跳空涨停板啊。很多的这个光纤类股嘛，对不对？或是 CPU 的概念股嘛，我大可随便买都买得到了。我跟你公平的啦，我真的可以随便都买得到了。但是我也不要点名哪一档，很多老师是这样做，随他们啊。但是我的风格不会这样，我不是要表演，我的目的是为了让会员赚钱。那如果我做错，我会想办法让我的会员少赔一点，但是如果要让我做到每一次都是对，每一档股票都是对，那我做不到，我没有这种能力。但是我昨天跟各位讲，因为昨天收盘在这里嘛，那你这样看起来好像这个16200好像有什么支撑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啊？那没有意义啊。我昨天就跟各位讲说，这个盘势是受到系统性风险的影响，系统性风险就跟基本面无关，你不要一直扯基本面很好，那是国际股市的系统性，债券市场的不稳定，全球股市的不稳定，台湾算什么？台湾一定是跟人家走，一定受人影响。只有一些股票不会受影响，就是台湾自己的主力股，小型股票。主力股，主力操作的股票一定是中小型的股票，股本比较小的。主力不会操作台积电啊，伊无迄钱呐，伊嘛无，孙悟空有迄钱嘛，无可能跟这些法人对抗嘛。所以主力股、中小型股比较不会受到影响，但是不是说永远不会。那一逮到机会，主力股它自己就拉了嘛。那些股票有的也没有什么基本面好谈的嘛。我都讲过啊，讲这种物件你也搞讲基本面很好，我恐你嘛不被相信。但是人家就是用制造成交量敢拉上来，那你不能否定说股票涨是一个事实嘛。那我也不排斥说你可以去做这个股票，只要你愿意承担风险就可以，我没有意见嘛。我是鹰派，我没有意见啊。我鹰派来讲都我们操作股票一定是敢买敢卖的。你看这个也是一样啊，他就刚才的气啊，他说你赚多少，很普通嘛，你说你赚多少 EPS， 不要说这个啦，控制大家的说这个你就免做股票了。如果你一直讲 EPS， 你也不要做股票了，你会看不下去嘛？你会想要给人家放空啊，或者是很多优秀的股票、基本面很好的股票，明明你看他赚那么多钱，他还是一直跌啊，那你有委屈，委屈有什么用？别人要卖你不卖，还不是要跌？股票不是你自己的而已啊，别人也有啊，那别人不知道基本面很好吗？知道啊，那为什么要卖？他有时候卖掉是为了买其他股票，人家是为了做绩效，因为资金一直卡在那边不会涨的股票，有意义吗？做股票就是要赚钱，你放在那边是什么意思？你怎样意思？所以为什么有时候要换股操作？那如果股票在跌，那你不如果不卖出不设停损，那别人股票把你卡住了嘛，你资金也动弹不得嘛。所以我一直强调一个道理，就是做股票要做到对多错少，十次里面对个六七次，尽量要求。当然，如果你可以到七八次、八九次，那你是高手。你做了十次股票、十趟股票，你的胜算率如果达到六七成，其实就不错。当然，你不能说胜算率只有两三成，那就有麻烦了，那表示功力可能还要加强啊，那你对多错少嘛，那赚多一点嘛，赔少一点嘛，
所以我说对多错少，赚多赔少。那老师你怎么有赔的？人安尼讲啦，你若认为讲做股票了钱是唔对的，我看咱今日呢讲到这啦，你也卖看我的节目啊，你加讨厌我的嘛？你讲做股票拢袂了钱，唔捌咧唔捌咧了钱的，啊，咱也免做朋友啦。我讲真的啦，迄唔是，迄根本就我都无法度跟你沟通了嘛。你了解我意思吗？我没有办法跟你沟通了，因为观念已经完全不一样了，你了解不？所以我说，你看这个，我昨天一直讲说，假设今天我不是今天讲的，我说假设今天破了底，它会产生的背离，这个会比这个高，这个会比这个低。你看16163是不是比这个低，也比这里低？可是它没有更低，那个地方反而你不能卖股票，要买股票。我有没有这样子跟你先讲？有啦，好、哦，那如果没有，你昨天的节目你看一下嘛。来，美国也破底，美国昨天也曾经破底，对不对？有没有比这个高？这个有没有比这个低？这个都完全验证嘛。有没有破底？啊，你两款没啊？这个地方为什么是一个压力？这个地方为什么不能追高，或者是一个卖点？因为季线向下，我拢给你搞过啊，这正乖离这么大，不不，这指标钝化嘛。我们台湾也是一样啊。好了吧，咱讲的拢给你讲技术面嘛。有影无？啊，那老师，你说现在策动汇金北上，第二度汇金北上，啊，你现在策动第二度，我所谓的汇金北上就是怎样？你唔通讲汇金北上你要去一万点咧？你唔对哦，那个是小战场，这个也叫汇金北上啊，这个也叫汇金北上啊，这个也叫汇金北上啊，啊，这第一度不是第二度啊？啊，这边我没有跟你讲啊。啊，因为这个涨了几天就是要汇金北上啊，不然是什么？那你如果要大涨，对不对？十月过了，我讲过了，起码十月吧，而且可能还延续到十一月第二个礼拜。你注意看嘛，这未起嘛？你看看头看面，这季线嘛，扣底值这么高，这个我都教过你了。啊，你啊，老师啊，这个月这礼拜几遍安怎？这礼拜收红啊，这礼拜安怎？今麦拜你呢？这个也收红啊。哦，咱大盘讲到这啊，我个股先跟你讲一下，免得到时候我要讲东讲西又讲忘了，对不对？咱先讲这个嘛哈，大家拢真关心。好、哦、啊，顶超的买新兴吼，还唔知停损未？哎，网络拢在讲，你是足戆的。我讲你是足戆的，你拢唔读册。我顶超呢？我有可能凹单呀，我有可能凹单吗？停损是很无面子的呀。我也会问我问你啦，停损很无面子的呀。我们也是常常在停损，是不是？每一档都在停损，是不是？咱无迄大赚钱的股票，咱大赚钱的股票，干嘛就要停损？停损是要保护我们，停损是我们不要加嘛。停损是为了把资金拿出来买别的股票。那你说为什么停损呢？因为做不对啊。如果对，为什么要停损？停损是尊重自己。所以你说老师，这个股票你跌下，你平均170块，我前面就不讲了，190块先卖的，这个就不讲了，170块平均成本买回来。那你今天你说老师是不是因为啊这个季报不好才跌下？不是啦。不要跟我讲季报了，那早就知道了嘛。我早就知道季报多少，只是说市场的反应，当冲冒客就是要打它嘛。啊，你说季报很烂，我讲你干单以后啦，不同股票也不能比啊。1.7块啦，第三季1.7块啦。啊，这个也不过才1.42块了，同集团的啦。这300几就100几块扣不掉嘛，这免甲我讲这啦。你了解无？跌不是因为季报的关系啦，如果是季报的关系，我跟你讲啦，开盘不会开这个啦，直接开跌停啦，我跟你讲的。
我们停损哪里？我先跟各位讲一下，大概讲这里，这里是我们停损点157。我是跌下来之后，因为今天我知道会跌，而且我必须要让我会员减码了，因为已经是我知道今天会有很大极度的恐慌性卖压了，所以一开盘如果我一开盘开157，对不对？157.5，如果我发出信号叫会员停损，我们可能会卖在152，非常有可能，因为那个卖压一出去，所以我早就知道今天会拉尾盘，大盘也会被救起来，破底会穿上来。我讲给我会员听的，我现在讲的是给我会员听的，我讲的话对你们负责。我们的卖，我就在早上跟你讲，收盘价卖，在这里我就跟你讲收盘价卖一半，我是卖一半，157，这个是我卖的，就是这个价，全部都可以卖出去，而且也不是156.5，也不是156，其他价位通通都不是，也不是157.5，都不是，也不是这里，这里都不是我们卖的，都跟我们没有关系。所以都跟我们没有关系，就是这个价，交代完毕。了多少？63块，大概7.5%，保留一半，因为我认为这档股票要大涨了。那说要大涨，为什么要停损？没办法，这是我的原则跟规定，我跟我会员的约定，我必须要这样做。就算明天会涨停嘛，我还是要卖。我要诚信，而且我每一次都要做到，我绝对不凹单的，也不是讲一套说一套的人。我明明知道说今天尾盘卖掉，我也可以叫会员抽单，我不要。我明明知道说卖掉以后明天可能大涨，但是没办法，这是几率问题。我们把资金啊，我们三组会员啊，把这两股票我们都有卖掉以后，各组会员各买一档，各买一档股票。我现在不公开，全部都赚钱，而且我叫他们先买，再卖星星。收盘价卖星星，但是那三档股票各组会员各买一档，啊，就是星星卖出去的钱要买那些股票，啊，各买一档。收盘我们先买的哦，先买那些股票，收盘都是赚。有机会再公开了啊。啊，我们讲一下哈。这个边个讲啊，这个讲啊会飞了哈。这边1825买进啊，再卖一半，然后现在保留哈，讲过啊，啊，星星交代完，事情交代完毕，啊，啊，这个啊，这个的1405跟1365买的哈，这边卖一半啊，这个会员都在看哦，1725这一天卖一半，最高可以卖到1725，最低可以卖到1710，啊，这边买的，这个赚不少。压下来以后，我们回补，大概可以买到1445块，我们就说算均价哈，1445好了，好不好？交代完毕。讲的拢同款嘛，啊你这个，这个赚上多啦，赚愈多嘛，差不多啊，大家拢赚足多啊。啊，278买进，345卖出以后，299补回，啊，这边要卖出一半，365卖出一半，所以我现在跟你讲哦，我现在教你小学数学。很多人都不懂，说我卖一半，又卖一半，又卖一半，又卖一半，你是气笑笑？你都唔读册啊？那小学程度呢？买一百张278，我是举例嘛，你也可以买10张，一张也可以这样讲啊。278买100张，345卖掉50张，卖价卖一半嘛，而且还不是卖最高，压下来299.5，再把那50张卖掉，再买回来，365又卖掉。这不是100张剩卖了以后剩下50张又买回来补50张再上去又100张又卖50张，不是剩下50张，这小学数学呢？你哪敢讲你听无？你要再回去练小学啦！我跟你讲诶，很多的酸民啊都不知道，都是乱讲话，卖一半又卖一半，又卖一半又卖一半，你是在靠腰诶，卖一半又卖一半，谁跟你这样玩啊？不要脸，谁跟你那么不要脸啊？我是丁超欸，诚信是我坚持的啊。了解我嘛讲啦，这个股票卡连板啊，
这边卖一半啊，这大摊啊，1645卖一半嘛，我有可能我也没记得啦，啊、哦，忘了讲哈，以后会补充了。这支股票买410块买一张嘛，不是上上下下管它的，就买一张而已嘛。啊，伟创为了共股啊，100块、101块买的，都压下来以后，我看它破底，没办法，我先停损一半嘛。那现在回来又剩下那一半，已经快没有赔钱了嘛，就这么讲，都讲过了嘛，这是赔钱讲的、啊，我为什么不敢讲？为什么不敢讲？其他老师敢讲吗？啊，广达、啊、有的我忘记嘛，广达这边呢220.5买啊，啊这边卖一半啊，254到259啊，254.5到259，这是就赚了不少钱了。要压下来以后，我不是补太早，补223.5嘛，那现在补的这个部分来讲，有小幅度的输钱嘛。那你说卫生我们也有操作啊，买在121.5跌停板这一天呢、啊，那起码料鬼口稳啊。啊，有谈有料嘛，啊，你明仔早反正拢拢拢大谈嘛，不会掉。我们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。万通国际投顾，诚信至上，以客为尊，专业团队，稳操胜券，创造财富，成就精彩人生。团队三大保证：第一，绝对正牌经营，用专业服务客户。第二，绝不夸大技巧哗众取宠。第三，所有股票带进一定带出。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盏明灯，万通国际是您唯一选择。立即拨打咨询专线02-7725-9668。万通国际投顾，诚信至上，以客为尊，专业团队，稳操胜券，创造财富，成就精彩人生。团队三大保证：第一，绝对正牌经营，用专业服务客户；第二，绝不夸大技巧哗众取宠。第三，所有股票带进一定带出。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盏明灯，万通国际是您唯一选择。立即拨打咨询专线02-7725-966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这个是防守盘啊，所以多少会有一些失误啦。回完你也放心啦，我会给你打起来啦，我会负责啦，别烦恼啦。我顶操呢？今天很多人哈、哦、去当冲这个，就是看的好像苍蝇，这个哈、哦、苍蝇看到狗屎一样，就一直在打，往下扑了。苍蝇看到狗屎啊，跌的时候，哎，有的股票当然就是蜜蜂看到花儿嘛，蜜蜂看到花儿，往上当冲。蜜蜂看到花儿扑过去，啊，这个苍蝇看到狗屎，看能不能把它打到狗屎，往下打，啊，就说最后收盘被人家当冲空这里的，被人家搞上了。小蜜蜂呢？蜜蜂呢？小蜜蜂也在。那电视有阵咧做迄，你知影小蜜蜂啊？哈，有一个广告，不是小蜜蜂赞助口令，谁的小蜜蜂啊？有无？我们再一个。较早是拢，大部分拢是打奥多麦啦，做兵也是那些小蜜蜂啦。那如果我们在野外上课哈，带新兵去上课，我较早是排长嘛，一官排长嘛，哦，我们是服役两年的一官排长哈。啊，我让他传音野外上课，野外啊，不是在营区，在野外上课。那野外上课，出去当通常都一整。有时候一整天啊，有时候半天啊，不一定啊。一整天就是打饭班送便当嘛，中午送便当，啊，都是照表操课啦，差不多也是照表操课啦。哦，大概也不会说一直操了操课，因为外面都很辛苦了。新兵，我是带新兵啦，新兵都很辛苦。那我们都会一段时间，就比如说一个小时，大部分都这样要排课程，一个小时休息一下啊，第二个小时休息20分钟，第一个小时10分钟，大概是这样的。啊、那小蜜蜂就是说，他们很厉害、啊，他们就知道，他们就是用奥多麦啊，在阴凉嘛啊，在面包，大部分就只有这两种。啊，当然也有一种大蜜蜂啊，就是比较在发财车嘿啊，发财车嘛有啦啊，但常常看到是小蜜蜂。啊，那来上课，伊拢会等边啊啊，还没伊会养生时间哦，伊拢会在咱当时要下课，伊拢在边啊等，等咧。
啊、哦，休困休息。但休息能不能你就休息的时候就去买小蜜蜂？规定不可以，规定不可以。所以如果休息的时候，新兵可不可以跑去买面包或是饮料？不可以。如果没有长官的允许，那通常所谓的长官就是我啦，啊，或者是连长啊，啊，但是连长通常出去野外哈，连长有时拢我拢找伊无啊，啊，定无就去咪喺树仔脚咧困啊，因为操课啊，唔练伊啊，啊，但是伊爱跌出去啊，伊连长啊，啊，我带队啊，连长有时出去都唔知要有时要找讲包连长啊部队啊带回嘛，有时唔知连长走去度嘛，唔知啊。哦、啊，小蜜蜂，啊、哦，那一般来讲哈，如果是我被执行了，我带出去哈、哦，我绝对不会不让新兵去买饮料的，我一定准，我保证准，因为钱也不是开我的啊。哎，保矿力，你记得较保矿力啊，较早咱咧保矿力啊，即摆唔知阁有我唔知迄一罐啊，卖七块半啦，我都阁会记个，七块半啦。啊，外面买较贵啊，洋区个迄卖迄个吼七块半。啊，面包啦，面包啊，苹果出去有时拢常常买只，啊，苹果熬腰嘛，啊，食真济咧，但是出去足熬腰个啊，啊，面包，吼、哦，我袂记得一个偌济啊，所以面包都是不是很大啦。啊，拢真普通诶啦，毋是像你即摆咧买面包遐丰沛啦，无啦，较早面包真简单啦，那个小蜜蜂啦。哦，无你看伊一个广告，电视诶广告有无哈？毋是讲诶战争口令蛇无哈？你会记未？啊，我战争口令蛇遐小蜜蜂啦，就是安内啊，这是小蜜蜂啦。这是所讲到这里，我对讲到那个地方那个哈、哦，你了解我意思？啊、哦。那讲下下来，我意思讲哈，我们操作股票哈，操作股票一定要守纪律啦。守纪律你听无？你讲我做得对，唔对啊？袂用讲白贼，我会员拢在看，拢在甲我监督，我会员都在监督我有没有乱讲话，了解无？所以我经得起考验。啊！你老师啊，你安尼，你安尼，轻轻安尼停损啊！啊，有股票了啊，你啊拢讲出来啊，人拢看白啊，拢讲涨停板啊，你也唔惊收无回完，歹势，我回完真好收，你错了，你真正错了，我顶操呢，我的观众不会在乎我做错，如果一个观众，我的会员。他不允许我犯错，我就没有点阅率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也不用当老师，也表示我没有诚信了，你了解我的意思吗？啊、哦，现在行情很难操作，真的不好操作。就算你今天不是我的会员，我还是很关心你要赚钱。你要学会保护自己。现在是价差操作，不是波段操作。技术分析啦，最大用处在情绪管理啦。你就是要照表操作，绝对不可以凹单。我不凹单的，我不加码不摊平的，了解吧？挥军北上七八九，特级鹰派。这是这一组是操作高价股的、哦，高价的哦，啊，有 AI 相关供应链的哈、啊，加一个月。啊、我电视讲的，这不讲的，有的会闹高去，无注意听清楚，加拢有下。我这边都有贴文说我们的持股啊，啊，我都跟你讲怎么做。当一个分析师啊，我们这个当然是除了要必须要收会员以外啊，当然我们还是希望说看我们节目的观众啊。能够从我们这边学一点东西，了解一种正确的观念。当然，每一个人操作不同，
但是我是鹰派，我操作的方式就是这样。你我看你也都是知道我的我要做什么，了解外遇什么啊，所以我现在跟你讲，就是策动第二度会金北上，而且是从今天开始。今天报告到这里，谢谢各位收看，明天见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